架那样的。大鸡架，大鸡架。铁子们，你们切记，咱们公司厨师长兼采购只能5杠。夜凉漸冷心似水。净说那虎狼之词，真找个专业的给你替了，我看你咋整。前几天不走了吗？专业厨师啊，不走了吗？有啥用？对吧，小健？还得是我。跟他走了極空虛。只要公司不倒，我吃他到老。今天想吃点啥？我安排一下你们，安排的明明白白的。安排啥呀？你安排呀？你像农村大管事。来，给这谁了？这公司这两天不来了不少新的外地员工吗？你让他感受一下咱公司的这种爱和沈阳地方特色，弄点鸡架啥，便宜搂手的完事儿了。天天整啥？你上来大鱼大肉，那新员工合计咱公司干啥了呢？快点买点鸡架去，一人照3个5个买，那玩意儿便宜了。鸡架多，你看到哦，这给我让他全部做。快点的，天天办公室人做，赶紧上班吧。老板，你的绿茶看着不错呀。什么绿茶？这正儿八经的那啥蜜兰香。铁子，拿到苹果14了，快递刚到。就你这速度，要不是左上角游戏零手机不限时，你都赶不上趟。嘿嘿，这苹果14不赶上了吗？大姐，那华为 Mate 50都拿着，你还苹果14吗？现在左下角5月版本更新，从左上角链接进去下载注册，账线就能参与华为苹果任选。那我得去看看华为。对了，咱探索仙界上古地图带我一个呀！我当先锋开路，我的神宠青龙，再配合我的武装圣甲，保准没人挡得住。研究不少啊，行，带你。我去，这大胖小子，你小点，吵啥呀？这是啥呀？来了，这什么玩意儿？鸡架，我让你买啥去了？鸡架嘛。我瞎呀！大哥，你听我说，现在咱们公司都30多人了，一人俩鸡架，那得60多个鸡架，那得多费钱啊！大哥说了，就这鸵鸟，只骂我们，其他人去买卖不了，你知道为啥不？因为我他妈是冤种，因为啥呀？不是啊，大哥还夸咱们呢，说咱们公司专业，就咱们公司有这么大的锅。因为咱有个大锅。 It's me。我怎么跟你唠嗑这么费劲呢？告诉你买60个鸡架不省钱吗？为了吗？有这个鸡架那老多了，闭嘴吧你！滚犊子去！还整鸡架，鸡架那样的。大鸡架，大鸡架，咱们人都买大鸡架。清理过后的鸵鸟下锅，下锅，搞里去。去腥3件套：桂皮、香叶、八角、白胡椒、干辣椒，搞里头。咱抽老抽，蚝油，黄豆酱。煮熟之后出锅，上烤架去烤。上烤架，刷点油，撒上辣椒面，一把手法，上桌。不是，这是啥意思啊？这员工餐怎么还喝点啊？哎呀，铁子，你看看从天亮整到天黑，咱也不多喝，就整1瓶。哎呀， happy， 我不 happy。那一天班都没上，好饭不怕晚，这玩意儿能吃吗？把麻子去掉。这不跟羊腿一样吗？这玩意儿哪能一样吗？坨点腿吃完跑得嗷嗷快。有股那啥味儿，那牦牛味儿。这是牦牛味，那值了。让你弄点鸡架，你们整鸵鸟架。你不是说我忘了？来，张哥，凭啥给他呀？来，老板先说。多少得罪？哎呦我，好吃吗？三哥？好吃啊！它这肉里边还带筋呢。要吃这个才贵。来，兄弟们，1杯请，2杯1，3杯喝成好兄弟。来，哎呦我！小龙虾我只吃别人给我扒的啊，你切记啊。咱都是一家人，哪有别人啊？一点眼力劲儿都没有。
你怎么学？我告诉你，要都这样盼他那样的话，就这样计价，这个月奖金200。400啊，还有我200。姐夫，这一盘值多少钱？我来。这肉是真好，这玩意儿比牛肉好啊！吃不完之后放冰箱冻上来，还能吃。未来公司这1个礼拜天天吃鸵鸟肉啊！那摄影师累得像狗似的，大眼瞪小眼，给摄影师弄一块儿啊，嘎嘎板正，就这肉。别假装努力，结局不会陪你演戏，来，筋肉，看见没？愿公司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好。来，看了啊，谁不愿辛苦？我，他也没叫。味儿。